各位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，我是今天的主持人吕成龙，欢迎收看今晚10点的《校园奇谈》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是发生在高雄某所明星高中的鬼故事。高雄是一个充满老人与海的都市。高雄好佚佗，3天2暝上拄好。但这些远远无法比这件事可怕。人首翔是一位学测失利的指考战士。哦，数学怎么那么难啊？好想去死哦！然而某天他却因为读书压力过大，选择了跳楼自尽。可是他的悲惨命运却未因此而终结。干，我不是死了吗？为什么我还活着啊？我怎么还在这啊？我想离开这世界啊！据说他至今仍不断轮回着，在那所高中就读的学生们，偶尔还能看到他在学校里不断奔跑的身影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边，谢谢收看。苦水我替你饮，旁边有我为你万情。予咱